寒い日にはやっぱりこれ味噌バターコーンラーメンですね。从我开始看动漫的那天起，我就一直有个不切实际的愿望，希望能钻进屏幕里，吃到里面各种各样的美食。所以在看到蜡笔小新这一集的时候，我的反应跟演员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一定要吃到它的高仿版。来，看图说话，这碗拉面中至少有多少种配料？一眼就能看得出的配料有叉烧、玉米、黄油、小葱、豆芽。右上角这个应该是麻笋，根据名字也可以猜到。汤底还放了味噌。那么目前为止至少是用了7种材料。需要提前准备的部分是汤底和叉烧，那就先来熬制一个朴实无华的豚骨浓汤吧。3斤猪大骨，洗干净后放锅里焯水，撇去浮沫，然后重新接一锅水，放入骨头，再放入葱姜去腥，香叶和白胡椒调味。白胡椒可以提前放入料盒中，这样煮的时候就不会散得到处都是。水开之后转小火，一直保持锅中沸腾状态，持续熬制4小时以上。最好选用密封性好一些的锅，否则你就会发现锅里的汤就像你脑袋上的头发一样，越熬越少。熬好的汤底呈乳白色，上面有一层厚厚的浮油。如果嫌油腻的话，可以将油撇掉一些，过滤后冷藏保存。熬汤的时候正好可以来制作叉烧肉。日式叉烧和我们常吃的港式叉烧不太一样，港式叉烧的主要食材是瘦肉，上色较红，偏甜口；日式叉烧的主要食材是五花肉，偏咸口，主要用到了味淋、酱油和清酒。不知道你们更喜欢吃哪种叉烧呢？挑一块5斤左右肥瘦相间的五花肉，然后掏出我们的对肉宝具，一边在心里默念你最痛恨的那个名字，一边手上发力。你们想知道我想的是谁吗？一位姓白的朋友，就是口头禅是下次一定的那个。酷刑结束以后，把五花肉横着片成2片，这样会更入味。在五花肉的每一面都依次刷上蚝油、万字酱油、味淋、清酒，再撒上一点盐。什么？你觉得这个撒盐姿势过于普通，不够炫酷？那这样如何？谢谢，这个方法很好，胳膊肘已经入味了。其实我以前一直不知道叉烧肉到底是什么肉，我以为猪身上有个部位就叫叉烧，用叉烧做出来的肉就叫叉烧肉。直到现在我才知道，原来叉烧肉就是绑起来的五花肉。众所周知，五花大绑就是给五花肉来个大绑。瞧，绑好的样子是不是像极了你穿着网袜时的腿？锅里放一点点油，开小火，把处理好的肉放锅里煎至金黄色，再把水和剩下的所有调味料倒进锅里开始炖煮，和炖骨头一样，也是开最小火，保持沸腾状态就可以。我炖了1个多小时，等锅里的液体基本见底时就开大火收汁。毫不夸张地说，炖肉时基本整个屋子都是浓郁的酱香味，希望邻居家的小孩人没事。炖好之后，可以把肉放汤汁里浸泡1整晚。如果这块肉坚持到第2天且没有被偷吃的话，那就可以继续接下来的步骤了。把叉烧拿出来松个绑，再切片片。因为动画中的叉烧看起来有一定的厚度，所以我也没有片得很薄。当然不是因为我的刀工稀烂哦。接着就处理剩下的配菜。这是我新买的包玉米神器，正好借这个机会试试好不好用。觉得好用的可以弹幕扣个1，觉得不好用的就扣个0吧。一共有2种型号，要根据玉米的粗细找到适合的尺寸。插进去之后，先检查一下大小是否合适，如果确认尺寸合适，那就可以开始动了。嘿，你别说，这一转一转的，包起来效率确实还可以啊，也不是很费劲。就是剩最后一节的时候有点转不动了，而且我一直也没搞懂这个部件到底是做什么用的。不管了，反正呢，玉米就这样剥好了。接着处理豆芽，掐头去尾，切成小段。别问我为什么不切成小李、小王、小张。配菜都准备好之后，就可以开始煮面了。可以用市售的日本拉面，谁拉的不重要，只要别买成挂面就行。锅中放足量的水煮沸，把面微微打散，再放入锅内。我煮了双人份，放进去之后，不时用筷子搅拌一下，防止粘连。按照包装书上的说明，只要煮2到3分钟就 OK 了。面捞出之后，迅速过凉水，口感会更 Q 弹。捞出摆入碗中，哎呀，这都被你注意到了。这碗是我为了尽量还原动画找的一个花纹比较相似的碗，因为是日本原装，所以还有点小贵，不过品质确实对得起它的价格。除了那个有点突兀的喜字以外，堪称完美。玉米和豆芽全部放入刚刚煮沸的锅中烫熟，比较讲究的话，还可以把叉烧再煎一下，吃起来口感更好。现在你们已经是成熟的配菜了，听话自己动。
现在只差最后一步，煮上一份香浓的面汤，将熬制好的豚骨高汤倒入锅中，再依次放入糖、盐、味淋、味噌、清酒。味噌是由黄豆发酵而来的一种调味料，在日本很常见，请不要对它产生什么奇怪的联想。等味噌全部融化就可以关火了，将滚烫的汤汁直接浇在摆好的面碗中，最后再撒上一小把葱花，顶部放上一小粒黄油，味噌黄油玉米拉面完成。味噌バターコーンラーメンですね。哎，你往哪跑呢？给我回来！光外表还原可不行，让我来试试味道如何。先品一口面汤，不愧是花了老半天时间熬制的高汤，纯粹的肉香被吸收的淋漓尽致，咸鲜的味噌后来居上，在唇齿间横冲直撞。再尝一口面条，黄油在汤的热度下缓缓融化，浓郁的奶香包裹在每一根 Q 弹的拉面上，黄油的香气中和了汤汁的咸，汤汁的鲜味也缓解了黄油的腻。裹上黄油的拉面宛如穿着白丝的少女，举手投足间便拥有净化世界的能力。最后再来吃叉烧，长时间慢炖的做法使肉的口感分外紧致，浓油赤酱的调味渗进肉的每一丝纤维中，原本肥腻的五花肉此刻如奶油般缓缓融化，在口腔中轻轻舞蹈。玉米、豆芽和竹笋交相辉映，解腻提鲜，带来了与众不同的爽脆口感。虽然我很想把这一碗面条都干掉，但是吃独食可是不对的，剩下的还是留给家里人尝尝吧。多余的面汤和叉烧也可以冷冻保存，留着下次继续做拉面。第一次尝试动漫料理还原，自我感觉良好，不知道你们意下如何？如果喜欢这种类型视频的话，点赞、收藏加投币，动漫料理还继续。